刚跑到烟囱汤来了，烟囱汤就这栋楼，这上面一个冰箱，一个冰箱的那个坏了，它的压缩机不启动了，压缩机不转，检查了一下，压缩机应该没坏。我现在就是到车上找一个那个万能启动器给它换上，换上这个万能启动器，然后就可以收个300了，300多400，就这样。你愿意多收也可以。来，就这个。检查冰箱压缩机不运转，但是发热，检查分析是这个启动器坏了，然后用这个换上，用这个万能启动器换上。线接好了，开机试验测试，压缩机已经运转了。那压缩机运转了，只要它系统是好的，没有漏锁，冰箱就修复了。